益生菌是如何作用于肠道的呢？首先呢，不是所有的益生菌啊都能够活着抵达我们的肠道。益生菌呢，从口腔进入人体之后，需要呢先后通过呀胃酸以及胆汁的严峻考验，最终呢，只有少量具有耐受性的益生菌才能够啊活着抵达肠道。而呢，双歧杆菌就是常见的一种。益生菌抵达肠道之后呢，紧接着会吸收人体摄入的糖分以及蛋白质等等这些成分呢，来获取能量，以啊对抗体内的有害菌，有效的抑制呢有害菌的繁衍，恢复肠道菌群的平衡，形成呢抗菌生物屏障，保护我们的肠道家园。健康人体的肠道当中呢，共生着啊上百万亿的益生菌，它们呢对人类的认知功能、体重情况、激素水平、免疫力等呢都会产生影响。人啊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肠道当中有益菌的数量会逐步的减少，同时呢，有害菌的数量会不断的增加，菌群的稳定呢可能被打破，机体呢抵御致病微生物的能力下降，因此呢更容易发生感染。加之呢，老年人相对于年轻人来说呢，服用的抗生素可能更多，那么老年朋友的胃肠道比年轻人更容易被致病菌所伤害。食用呢富含益生菌的食物或者产品，可以呢壮大我们肠道内有益菌的队伍，促进机体的消化吸收。益生菌不仅可以将附着在肠道内的毒素铲除一空，还能够呢激活肠道中沉睡的各种酶，促进我们肠道功能的恢复，使肠道的活力呢重新焕发出来。而呢，日常生活当中困扰我们的难题，诸如便秘啊、口臭啊、长斑长痘以及呢肥胖等等，都将被一一攻破。一句话，坚持服用益生菌，肠健康，自然肠健康。